当当当当，好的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峰。那今天呢，就继续给大家开坑啦。那今天呢，给大家开坑一款非常非常好玩的魔族生存。没错，这也是在之前玩吸血鬼时很多同学推荐的，魔界魔族。但是这里呢，这个魔族不单单只有魔界啊，这个魔族是一个整合包，它的样式非常多。可以看到现在呢，这个动作就是所谓的 RPG 动作是吧？人物的动作包括。魔界魔族包括降魂，对了，这一期的话刚好给大家开一下所谓的降魂，因为很多同学说是这个降魂很好玩，我们这里可以玩一下。降魂魔族包括塞尔达剑姬之前也给大家说过，包括一些更多其他的很多东西的话随后遇到再说吧，包括一些更多的地牢啊，更好的树木啊，包括一些更多的东西，但是主要主体还是魔界魔族啊。那这边就正式给大家开坑了，可以看到这个游戏的样式是不是非常好，那打上光影非常的棒。好，那这里我们就话不多说，这边就直接开始。首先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开局这里呢，现在是生成在一个非常大的丛林当中，它这个应该是加了树叶模组吧。可以看到这个树叶呢好像变得非常的华丽，这里可以看到整个雨林当中这个叶子感觉非常的棒啊。好，这边的话出来之后呢，我们现在是在这个顶上。那既然是魔界模组的话，它既有降魂有魔界。首先出门可以看到它初始呢游戏生成好之后呢，首先有三个东西。第一个是说明书，应该是说的是有关于一些其他模组的样式，包括可以做一些基本的配方等等。我刚刚打开没有太多作用，不知道是什么上的，应该也是降魂上的。第二个是降魂宝典，降魂宝典呢就是说有很多很多任务是吧，好，获得一个成就初学记。然后第一个任务是首先是在第一天幸存下来，然后通过目录有起步合成强化等等。可以看到目录起步的话，欢迎来到降魂宝典，在第一天生存下来，在这几页中你将找到制作你生存所需要的工具的材料的第一步。这本书是一个神奇的副本，它更新时原版就已经改变了，偶尔打开看看有一些新的东西，就是说它不断会更新。制作工具是第一步，是合成一个空白的模具，它是一个用来参考模型的空板，以后创造提升一个参考模具，在模具加工台或者加工用于桌面。你之后可以使用模具在零件加工台加工一些材料，然后在工具组装台把部件组装起来，模具能储存，模具箱中使用。将这些组装出来之后呢，就可以做工匠间了。后期看到没，各种空白模具啊，两个木板，两个木棍可以生成一个模具。然后比如说可以做成模具桌，然后模具的零件加工台，对吧？通过这个空白模板做出加工台，包括模具箱等等。这是赖于生存的样式，包括可以看到有各种各样的东西，包括看到没，地形当中有一些什么自然环境的煤矿啊，史莱姆的通道啊。包括有各种东西，后面再说。具体的话我们遇到再说。这期既然是生存的话，我们就先开始。既然是有那个魔界是吧，我们肯定是不是在这个本土世界生存，我们要在中州世界，就是魔界那个所说的世界，魔界世界中生存。那该怎么生存呢？我们首先这里是我们现在的一个本土世界是吧。好，我们这里先看到拿上箱子之后呢，先把一些基本材料拿一下，比如说一些基本的石头木头，包括钻石金粒，包括所需要的基本武器，还有塞尔达剑姬所初始给的一些克里克的装备，之前已经给大家看过了。好，拿上，然后这个说明书放进，然后我们这边就开始进行魔界了，做魔界了。那好，我们开始要制服仙炉术是吧，先弄一些木板。我们先做一个工作台，然后既然在魔界生存的话，首先做出一个工作台，然后通过工作台呢，我们现在要做一个该怎么进入魔界呢？这个其实也相对来说比较简单，因为初始已经提供金令了，其实非常简单，就是通过金令呢，这里围一个圈，这样的话看到没？通过一个圈呢，可以合成一个金戒指，这个就是所谓的指环王当中的魔界的金戒指了。有金戒指之后呢，我们首先拿出打火石，需要找到一个地方点火，嘿，点火之后呢，把这个金戒指丢进去，嘿。哎，等会儿，小心啊，它会爆炸的。嘿，跳！哎，我去，还没，3、2、1，闪！漂亮，炸了！我去，看到没？空中逐渐出现了一个非常非常大的魔戒。好，这个就是所谓的魔戒。然后只要呢，我们这边就是只要垫个木块垫过去，只要穿上去之后呢，就可以直接传送到中土世界，就是暗影魔多的世界，这样有非常多的怪物和各种一个新的世界。那行，那这的话我们就是这里只是我们的原本世界，随后也是可以回来的，通过这个魔戒也可以传送。所以这边的话后期我们这边需要搭一个台子，相当于是一个传送门，然后这里我们就话不多说，这边就直接朝魔界世界进发啦。好，可以看到这个魔戒发出各种奇怪的声音啊。然后这边的话我们就是弄一些木板吧，我们需要搭一个台子，需要从魔戒这个台子上去搭进去才可以。好，我们就拿出他之前提供给的丛林木板，然后这边搭过去啊。这里也是刚才炸掉了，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得把它重新补一补，补一个木板，这里就是类似于一个传送台了。好，它就在头顶是吧，然后我感觉好虚啊，怎么感觉好阴森的样子啊，怎么头顶这个感觉这个样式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台子搭的稍微宽敞一些，就是万一如果传送是吧，如果传送的比较慢的话，我们这边还是
有机会过来的，就是如果从这个地方魔界世界船回来的话，我们小心不要把自己摔死，所以尽量先在传送台的位置呢先把这个台子先搭起来，就把搭的稍微大一些，避免我们到时候回来的时候直接摔死了。好，这个就应该差不多了，打算在这一侧右侧再搭一圈，这样的话保证我们来回传送的时候不会被摔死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现有世界。好的，这边的话就可以从这里传送了啊，然后就搭一个台子，然后准备跳。等等，希望再往高再搭一个。嘿，好，传送，嘿，嘿，嘿，好，开始传送，下载新地形。好，新的地形下载中，然后这边的话就直接传送到魔界的世界，也是一个新的非常非常大型的世界。这个世界我之前也是没有来过，所以这里可以去看一下。至于降魂这些东西的话，等到时候那个降魂，就是这个东西，等到我们定居下来之后呢，慢慢来做，因为降魂有非常多的科技，这个科技先不急，我们先去探索，然后寻找一个属于自己的家。好，来了，欢迎来到中州，按下 L 键查看中州菜单，可以看到整个区呢。刚才获得成就中州第一步。好，可以看到上方的话，首先左上角有了一个小地图，旁边有个红点，怎么这么阴森？哎，有个箱子。好，有小型袋子和所谓的红皮书，这是初始的来到中州的一些比较有用的东西，我们等会儿再说。袋子呢可以打开，它相当于一个小包裹，看到没？可以放很多东西。这是初始一个包裹，因为魔界当中东西比较多，先放在这里。然后现在所在的位置是一个奇怪的位置，可以看到左上角是一个地图，然后地图上有红点和黄点，应该是各种各样的怪物。这个呢就是我们的魔界。哇，上方有个奇怪的东西啊，我去，空岛吗？然后这就是我们的传送台。然后这个地区呢应该是一个奇怪的森林，感觉非常的阴森啊。另外旁边有非常多黄色的东西，应该是动物。然后打开这个中州有个宝典，小任务是可以完成各种各样的任务。可以呢，现在是大海日22日，包括收获日夏日历1401，然后可以通过 L 键呢打开中州菜单。可以看到我们这个现在所在位置呢，哎，啊，这是我的头像。看到它的中州地图非常大，看到没？非常大的一片，这是各种各样的东西，包括有点像《指环王》那个电影当中的一个地图分布。可以看到非常的大，非常的大。我们现在所在位置呢，应该是在夏尔，是吧？一般来说，夏尔属于新手区，对，是夏尔。夏尔是属于新手区，然后这个区域呢，怎么说？这个区域几乎没有敌人，相对来说比较安全，属于安全区。就这片夏尔荒原等等，有非常多的霍比特人，包括动物都是比较友善的。但是，一旦离开夏尔，比如说要去埃利亚多丘陵啊，比如说夏尔林地啊，包括老森林等等这些区域的话，就会产生非常非常多的危险。当然，这些区域也是可以通过这个点来传送的，就是各种各样按 M 键可以传送。好，这就是一个地图，可以看到这个样式是不是感觉非常棒呢？是不是？好，另外选项这边可以看到，包括一些基本的选项，比如说可以。可以结盟，这样的话就好像有队友的意思。我之前看了一下，没有太懂，应该会有队友。然后这样的话，包括各种各样的可以雇佣单位等等。盾牌的话，这是可以结盟之后呢，好像会奖励各种各样的盾牌，看到没？这是我的头像。然后这的话，看到没？各种各样、各式各样的盾牌等等，感觉也是非常霸气啊。这应该是成就吧？成就完成之后呢，可以获得。哎，我看到没？我黑巫术有点像莫影龙是吧？然后各种各样的盾牌等等，那后面再说。然后这边的话，当然也是有称号。我们现在的话就是可以启用的称号，暂时有这么多。各种其他称号的话需要获得一些成就才行，有点像个 RPG 游戏。我们这边就先做一个冒险家吧，毕竟是个初始吧，加个红色称号。好，本的称号。好，这样的话我们头顶就有一个称号，冒险家称号。好的，这就是基本的一些称号样式。另外这边的话可以看到这里还有派系，我们现在是派系的话，霍比特的话和夏尔的小种人呢，现在基本上结盟之灵就是中立的，也没有杀死他们，也没有做他们的任务等等，有点像个网游。然后各种各样的，看没，这种霍比特啊，北方游民啊，蓝色山脉啊，什么高等精灵是吧，贡达巴德、安马德什么什么森林王国、多尔古，包括还有魔多，看到没？还有刚毅和魔多，人类最以及魔多都是可以结盟的。后面我们可以去玩玩魔多，包括西部，看到没？大沙漠的南蛮子啊，草原莫丹、阿瑞丹。这个如果大家看过魔界的电影或者指环王的话，应该是比较熟悉的。我对这个电影是看过的，但是各种这些派系什么的话，我感觉不是很熟悉，但是我们玩嘛，不影响游戏。好，包括成就方面，看到没？现在获得第一步进入中州大陆，包括获得一个袋子，后面的话需要到达中州的不同区域等等各种成就，后面再说。总共大概通用有44个，然后夏尔的真的很像一个网游啊，有没有？好，现在的话基本上就这样了。我们现在手头的话也是有，因为有塞尔达模具嘛，可以看到。好，这里还有新的装备是吧？因为有塞尔达这个剑技，所以这里初始有武器，包括有这各种衣服，包括回旋镖什么都是有的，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安全的。那行，我们这里就介绍多了，看一下天都要黑了。我们现在就在夏尔这个平原上了。我们现在打算，我看看，打开地图 ，L 键的话，我看看。首先我看一下地图，我现在是在这个位置。
然后我打算上北下南左西，往西边走的话应该是有一个城镇的，然后往上北下南往南走应该会有一条路，然后南的话我看看南的话应该是 S 方向，往 S 方向走一点， S 方向，对，这个方向走。好，可以看到右上角有一个指南针，往 S 方向应该会有一个应该会有一条小道，这里可以看到这里有非常多的羊，往 S 方向走应该会有一条路。哇，这个整个样式感觉非常诡异啊。好，这里走一走啊，我现在是它这个是随机生成的，我现在随机生成一片草林，如果运气好的话可以随机生成一片平原当中，这样的话就非常的色彩非常艳丽啊，这边的话有点像黑森林的感觉，有点阴森，所以我现在需要找到一些霍比特人。这里有一些羊的话不理它，我们这里再看看。好，果然再往前走的话，再往南 S 方向走一点点应该就可以抵达一个，至少是一条马路了，是一条就是丛林之道了，大道了。这样的话我们现在是在一片非常阴暗的森林当中，感觉有点恐怖，而且天要黑了。虽然夏尔这个位置好像初始来说属于新手区了，没有太多的怪物，但是我还是有点虚，特别这种黑森林是吧，可以看到空中感觉还是比较好，但是这个森林太过阴暗了。好，往 S 方向走，怎么还没走，怎么这么慢，我看不会走过了吧。好，应该还再往下一下，往 S 方向走到那个路上之后呢，我们这里再往 W 方向走应该就可以抵达城镇了。这里我有海，我看见海岸了，哇，我去，哎，下方是草原。好，哦，终于来到草原了。好，这个位置可以看到这里的话色彩相对来说比较鲜艳了是吧。好，草方块，好，来到一下草原，这样的话看起来至少看起来这个样式呢感觉还是比较不错的是不是。嗯，然后看看这里，因为我开了光影，我把光影去掉看一下会什么样的。哦，果然这个区把光影去掉之后呢，整个区就比较鲜艳了，所以之前开的是 V3 光影，它可能对这个地形不是很适合，我们这里就不开光影了。可以看不开光影的话，这个整个样式是不是感觉非常亮堂了，不然的话那个地方好黑啊。好，这边的话现在过来，好，果然这里是 马路，我们就不开光影了，光影在主世界再开。好，这个普通世界的话回头我看一下，如果有更好光影的时候，没有的话就不用光影了，这样的话看起来更加漂亮一些。好，这里是条马路，我们现在再打开地图，现在的话需要往 W 方向走，西不走的话这里是夏尔的首都，应该这里有个城镇，我们现在先往城镇方向走啊， W 方向，这个对，往这个方向走。好，通过 W 方向呢这里走，哎，这里发现一个小人，这应该是一个霍比特人吧。哇，好多人啊，之前开光影都没有看到，他在抽烟吗？ Hello 啊，纳米拉加德纳霍尔特人，就是他。 Hello， 唐纳米拉加德尔，专敬勇敢的真诚的酒，来自绿龙殿。然后这结盟栏的话可以通过结盟吗？好，这样的话这是各种各样的一些 NPC 是吧。哇，哎，之前怎么没有看到啊，而且我感觉中土世界是不是没有晚上啊，怎么好鲜呀。好，霍比特洞温暖美食舒适，莉莉挖博，这些人不要杀他，杀他的话会变成仇视的。我们现在先探索一下，先去夏尔的首都吧，然后我打算先在夏尔首都安家，毕竟他有塞尔达奸计是吧，这里有新手房可以做一个属于自己的房子。一般来说看过电影的知道霍比特人他是全是矮子是吧，全是矮人，看到没，他明显没有高，毕竟你看第三人看到没，看哥多高的，全是不足一米五啊。好，什么矮草，草都是矮的，什么赫尔芬等等，是不是可以和他接任务啊？有任务，果然。谢谢 Profans， 谢天谢地你来这里，我的叔叔百年生日宴会需要更多食物，他那个老家伙不想留下有人保卫他，你能给我三个浆果派吗？我将非常感谢。好，浆果派，好，这是第一个任务，然后可以通过 L 键查看一下。好，我现在看到没，有个绿色的书，然后通过这个书我看看放大一些，我在这里，好，我在这里呢可以有一个绿色的书，通过这个书应该是可以看任务的，我看一下派系，好像这个不行。好，至少我知道我在这里接了一本，哎，果然有本书，来，好好，不要催朋友是吧，我不喜欢催朋友。好，有些人 NPC 呢是可以接任务的，嘿嘿嘿。好，这样先接一个任务，它是需要几个那个浆果派的，但是我现在这个好爽啊，我去，好，砍死了。然后这个的话，好，我们现在可以天黑了，我们先朝夏尔首都走啊，沿途接到一个任务，他头上有一本书，随后的话有浆果派之后呢可以去给他。可以看到这个游戏的画质不开光影整个样式也非常亮丽，而且整个区域感觉非常的棒啊，有没有，这个景色真的是非常棒，非常绿。 MC 当中很少有不开材质，我这里也没有材质包，不开材质不开那个光影可以达到这种效果的。不管能不能，我们这里先朝夏尔走，不过感觉好像夏尔都城有点远，哎 ，W 方向啊，好蠢，我走反了 ，W 方向这个方向，我晕，我说怎么感觉怪怪的，我说怎么越走越远。好 ，W 方向往上走，因为这里可以看到天要黑了，
中州这个地方呢，应该也是有天色的，我们这边还是赶紧走。还好之前，那个箱子里面有一些面包什么的，在初始的话应该还可以。啊，这个景色真的好棒啊！夜晚的话，我可惜没有那个火把。这几个 NPC 先看一下，一下夜晚应该不会有敌人吧？我记得好像是说中州世界当中其他，比如说魔多什么是吧，有那种界灵啊或者乱七八糟的怪物，但是在夏尔的世界的话，应该是相对来说都是比较安全的。对，全是霍比特人嘛，全是矮子，矮子怎么可能有输出有攻击力啊？红色的点，地图当中，哎，这兔子，兔子也可以砍掉。好，兔子砍掉之后生兔肉，随后再说吧。啊，这是兔肉，回头也是可以烤一烤的。我们现在先朝 W 方向走，先朝夏尔走。一般来说，霍比特人呢，他是应该是有一些所谓霍比特人专有的一些，比如说洞穴啊、地穴啊，或者一些房子等等，是吧？我们这边先过去看一下地图，看一下。我去，好，我不要小看这个中州世界，中州世界还很大，当然它也是可以通过传送来传的，但是我更想是通过自己的跑路来走，不太想传送，毕竟刚来的这个世界嘛。我们先比如沿途是吧，有一些它需要樱桃派接受，对吧？沿途接一些基本的任务，对吧？不要急。好，头上是不是有真的好像网游啊？然后就先这样，就是沿途走一走。虽然它可以通过 L 键，我知道点那个地图是可以传送的，但是我更喜欢去用自己的双脚来探索整个区域，毕竟是一个新的区域吧。我们各种飞的话感觉不太好玩。好，这里蘑菇更好，有各种各样的 NPC。 我现在需要去帮他做一些任务，然后有任务之后呢，应该有只鸡啊，鸡肉等等。然后帮他做任务之后呢，我这里应该先和霍比特人先搞好关系吧，先和他们结盟，就是先把他们盟友先做好。这个模组我不是太熟悉，所以这一期的话先这样玩，后面如果觉得我哪些做的不太对的话，大家可以给我提示。然后前方看到没，前方发现一个洞穴，也就是霍比特人的家，附近有非常多的鸡，随后的话食物应该够。这里有非常多的南瓜，随后可以做南瓜派或者它的樱桃派，包括这里看到没，这里有非常多的树，因为这个游戏当中不仅仅只有魔界，还有其他模组，应该包括一些动植物模组，看到没，这种树，这是什么树呢？我过来看一下，苹果，这是苹果树。我听一些奇怪的声音，果然这个游戏当中晚上即便是夜晚也是不会有怪的，毕竟夏尔是一个比较和谐的村庄，我喜欢。晚上老是有什么僵尸小白骚扰你，好烦的，然后我要饿死了。那好，先还有几个钻石啊，这几个钻石不知道有什么，回头看一下能做一个钻石剑什么的。好，吃点东西，明显食物不够了，所以我现在需要在霍比特人家安居一下。这里感觉还不错，这里是夏尔的一个都城吧，应该是。好，进来。哇哦，好棒啊，铁吊灯，哇，好帅气啊。然后上来，这书架，后面书架啊，后面不用担心附魔了，这么多书可以录下来。书没什么，书不要了。书架什么例子，举个例子，什么鬼东西啊，好穷啊，果然是霍比特人都是矮子，有床，嘿嘿，你的家我回头我先睡一觉啊，等会儿等天亮再说，我一会儿去睡一觉好了。哇，两个小朋友，冰果双足以及唐纳米娜双足，他的名字叫做双足，两个小朋友，他俩去睡觉了吗？夜晚了，好萌啊。好，你们俩先睡着，我先去你家先搜刮一下。我知道在别人家拿东西是不对的，但是作为一个盘子，作为一个新来的一个人是吧，作为一个新手，我现在什么都不懂，突然传进一个奇怪的暗影魔多世界，这里有工作台，霍比特的人的烤炉，这怎么烤啊？哦，烤炉是可以把好多食物一起来烤的，比如说我放一个煤，然后放进去之后呢，它一次性可以把这么东西全部都可以烤，但是具体没有什么卵用，先这样。有蛋糕吃，谢谢啊。哇，这个家补给好足啊，杯子、手鱼东西拿一拿。我去，樱桃，要樱桃，熟兔耳蓝莓，我看一下，我应该有基建合成表，看一下樱桃，它之前有个任务是需要樱桃派，我看樱桃派是糖、牛奶和小麦可以做出樱桃派，这样的，还不错，我打算在这里安家了，这个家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棒，这种烤炉的话，它是合不出来的，它只能撸下来，先放在这里吧，这个家非常的棒，非常的棒，小朋友不要看我了，我在你家借宿一宿，它还会自己关门，我在你家借宿一宿，你不会介意吧？就这样，就这么决定了啊，好，睡觉，噔噔噔，好。这样的话看到没，获得成就第一步和里面更大，获得两个成就，我们睡一觉。好，天亮，维拉日23日，收获月，夏尔纪年1401年。好，天亮了，哇真的是好漂亮，可以看到这个整个风景一片的绿啊，有小兔子，我去，这好喜欢这个模组啊，好，真的好喜欢好喜欢这个模组啊，真的好棒，好，而且不需要用什么材质光影就直接可以玩了，非常的棒。他在喝什么蜜糖，他自己也会吃，
谢谢你收集樱桃派，也是一个好接受。他需要樱桃派，我随后看一下，说不定哪个宝箱里面就有樱桃派，是吧？然后上面这里还是有一个什么所谓的霍比特人的地下房屋，这怎么进去啊？你怎么站这里？你差不多和老虎牛一样高，你听说过他是如何发明高尔夫运动这个故事的吗？什么什么鬼东西啊？这里是有一个霍比特人的家的，果然这里是个窗子。哇，他家该怎么进去啊？这里好爽，我打算在这里安家了。这里下面，下面这里有一家，哎，哦，这东西三叶草也是可以撸掉的。这个东西好像后面是可以种植的，可以种植很多东西。我看看三叶草，哎，不行，是不是可以种啊？蓝莓可以做蓝莓派、浆果派以及蓝莓汁儿。我这个，嘿嘿，好，这个我觉得可以像生活大冒险一样玩很久了。这个东西非常棒。等等，然后有个问题是，该怎么？哦，他家门口在这里。哦，竟然在这里没有看到。好，第二家。又是一个小朋友，莉莉霍乌，这是他家叫莉莉。这里有非常多的书啊，我看看，纸、拴绳、指南针可以拿一个。哎，不需要了，拿一个吧，留作纪念。指南针呢，它是可以指向一些其他的方向等等的。有指南针之后呢，看到左上角小地图也是非常棒啊。有指南针之后呢，但是这个游戏它当中它本身带指南针，右侧本身有指南针了，所以不用担心。好，去骑 A 有糖。等等，我包满了。包满的话，这里拿出这个袋子，可以把东西存起来。比如说之前拿到的，现在的话，降魂宝典啊，然后铁锭这些打火石、钻石暂时用不上的，然后包括说明书，然后红皮书是三哦哦，通过这个红皮书可以看到各种各样的有效的任务是吧？我看看，嘿，哦，果然这里一个樱桃派、三个浆果派以及一个樱桃派。随后我再做一下吧，先不急，先把这些，比如说什么之前拿到的。指南针、下界之星都暂时没有什么用，金链也没什么用，纸的话也没什么用啊。包裹好放进去，好，这样的话能腾一些包裹，我们再搜刮一下。青苹果、梨酒、酒精含量，哇，好多东西啊，我们先拿着吧。回头烟草等等这些东西我不知道有什么用，随后再看，先拿着再说。好，然后这里有两个家，然后打算还行，有两个邻居，包括隔壁好像再往前的话，这里隔壁好像也有个很大的家，反正霍比特人的家呢都是一个。怎么说，他家都霍比特人的家都感觉是非常矮小，毕竟都是矮子嘛，所以都是这种地洞型的。我们作为一个高富帅，不是富帅不说，至少我们自己很高是吧？我们高的话，非常高的人的话，我们要当然要住大房子了。所以呢，我打算在这里下方这里呢就住一个，放一个自己的大房子。这里离上方这两个房子也是比较近的，就在这里吧。打算在这里安一个家，然后随后我再探索一下。对，这里也有非常多的霍比特人是吧？